怎么了？给你买杯奶茶，拿着喝。不用，不是刚吃完饭吗？还弄好喝着呢。走吧。我之前说难吃的那个热狗，就是在那边那加油站买的。我们刚路过那个加油站，你看到了吗？到底是有多难吃，让你这样念念不忘？特别难吃，只有面包和火腿，没有生菜也没有酱。你吃过吗？吃过。你也被骗过，买这么难吃的东西？自愿的。啊？为什么？谢谢你送我回来。你一会儿回去还有地铁坐吗？有，24小时的。哎，你弟来了。那我走了。谢谢杨哥送你回家。啊，没事。走了。你怎么下来了？杨哥让我下来的，他说你快到了。可能我跟他说过楼下有酒吧，他不放心吧？他不放心什么？不放心楼下有醉鬼。你不是一直叫他林哥吗？怎么改口了？哦，他让我们这么喊他的，说跟他熟的人都这么说。哦，对了，我还买了好多零食，一会儿给你送过去啊。行，我先洗个澡，你过半个小时再来，刚好有事找你成。好。这个影片真的超级好，他俩的直接头不对。是不是把你耳朵弄伤了？没有，只是碰到了一下。我以为很严重。